大家好，我是小欧，我为大家介绍一下海岛国家是台湾不可不知道的台风。我们知道每年的7到10月啊，就是台风的旺季了。台风花它的好处是可以带来丰沛的雨量，坏处就是造成我们经济上百亿的损失啊。尤其对我们的农渔业还有建筑物设施造成很大的破坏。等一下我会针对台风的形成种类、路径，还有它产生的破坏，最后是防台准备这几样跟各位分享。看前面这张图，台风是发生于西太平洋及南海地区较强的热带气旋，发生于大西洋及北太平洋东部成为飓风，与孟加拉湾的称为风暴。台风形成的条件，它在广阔的海洋上，且海水表面温度高于26.5度，偏离4到5个纬度以上，拥有不稳定的大气层，低层扰动跟水汽冲突，还有垂直风切不能太大。参考一下，它轻度台风，它的风级是8到11级，中度的话是12级到15级，强烈台风的话是16级到17级，17级以上就是超级强烈台风。来看这张图，台风形成4个步骤。第一个是低层扰动，之后低压增强，开始旋转，在运动旺盛，水汽凝结，释放潜热，最后台风成型，云墙螺旋云带相接出现。我再看一下前面这张图了，大台风呢，它的宽度平均是500公里，然后高度的话是15公里左右。然后它中间呢有一个台风眼，两侧呢就是眼墙也就是台风威力最强的地方在台风眼的外侧。往外的话是雨带。会看到这张图，我跟各位解释一下，这就是地球，地球它有偏23.5度北半球的话，它就是台风它都偏右就是逆时针旋转，就是由西向东。基本上我们看到北半球的台风，它就是由东方向西方跑，就是因为受到那个地球旋转的科氏力影响。然后相反的南半球它是向左，也就是顺时针旋转。台风它通常都是在赤道往北5度的时候这边形成，然后它就是行进路径呢，你看到这边有3条，1、2、3。好，我跟各位解释一下为什么这样子，这就是因为太平洋副热带高压系统影响。如果太平洋高压系统较大的话，它就是会朝陆线音乐的方向走，也就是朝菲律宾这边这个方向走。所以你要看到菲律宾被台风袭击就是损失惨重，就是因为它太平洋高压地带比较强。第二条路径的话，就是太平洋高压地带它减弱它是减弱成这个形状它就朝台湾跟大陆这个方向前进了。
它引导气流在变小的话，它就朝第三，也就是日本这个方向前进。这是完全取决于太平洋的高压系统所影响。你再看到前面这张图，显示很清楚，太平洋高压续航力决定路径走向。有3个路径，我刚刚有讲过，我可以参考这张图。我再看前面这张图，我会看到那个太平洋高压带变强，所以它台风就是会走第一个路径，往菲律宾的方向。它台风到菲律宾的时候，突然高压带减弱它就会变成第二个路径，有可能就是往台湾的方向或跟大陆的方向。它高压带减弱所以它的台风呢就会往北走也就是我刚刚讲第3个路径，往日本的方向。10月中到明年5月中，台湾青海的南渡。如果台风要侵袭台湾的话，通常秋天跟冬天是几率比较小。太平洋高压带之外还有东北季风看到上面的南压的西风带冷空气会压制所以比较难侵袭。我再看前面这张青台路径图，它总共有9种路径等一下我会再讲解一下，好像大家比较清楚。青台的9种路径，路径1，也就是我们俗称的西北台。它没有到过中央山脉，是直接往大陆的方向前进像这种台风这是我们俗称的西北台。通常这种西北台对北部会造成强风豪雨2001年的安利台风对中北部造成很严重的影响。它路径2的话，它是有经过中央山脉。今年的海敏台风它的北部有经过中央山脉的破坏，像凯米台风在西南部造成了严重的影响。今年7月的凯米台风，它又滞留在台湾的2天了。中南部这边造成了豪大雨农渔业损失很严重那它台风也是很厉害的。路径上的话，就像是今年的康瑞台风的路径那直接要从中央山脉穿过去对华东地区造成很严重的损害。路径4的话是有穿过中央山脉往南部这边。路径5的话就是往南方的海域针对南部的话是会造成比较大的影响。路径4跟5都是对南部造成比较大的影响。在路径6的话就是往东部外海，对东部的话是比较有大的影响。路径7的话，它是往台湾海峡这里。今年的山头台风它的路径是有点像7跟9这2个混合。路径8的话，它是台风走到台湾海峡之后，突然东转，
台风也是会对南部跟东部会造成比较大的影响。近久的话，就有点像是今年的那三头的台风，好像会对西半部造成很大的影响。那反正啊，你台风来了，几乎东部呢都会造成很大的影响。西半部的话，是因为有中央山脉阻挡。你如果不要一些奇怪的路径的话，基本上西半部的话，会因为中央山脉的破坏台风的路径，所以风也会比较小。反正你台风来的话，几乎东半部会造成严重的损害。像台风所造成的破坏，台湾呢有中央山脉阻挡。虽然风雨的话会减少很多，不过还是会造成对台湾西半部很多的破坏。然后东半部的话，通常都首当其冲的，强风豪雨没有中央山脉的阻挡，这会造成很严重的破坏。对东半部是比较不利的。然后西半部的话，因为经过中央山脉破坏它风雨就会减弱。我分成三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在山上，它会造成土石流跟坡体滑动重力加速度它所造成豪雨会造成严重的破坏会产生土石流跟坡体滑动。知道最有名就是莫拉克台风小林村几乎整个都被灭村了。然后山上你看到很多桥梁都被冲毁了，造成的破坏力也是很严重的。强风豪雨到平原的话，它的风速就会变小，因为被山阻挡了。它在台湾滞留时间越久，它下的雨越多对我们平原西半部平原会造成更严重的影响。像今年7月的凯米台风它就是在台湾滞留2天对中南部造成很大的影响。整个中南部因为内涝海边溃堤然后排水倒灌然后再加上山上的雨水两边的水量一下子涌进西半部造成严重的内涝。在海边就更不用讲，海边的话，就是因为海水倒灌溃堤了，整个海边然后淹成那个水乡林火，就是今年的凯米台风所造成的严重的破坏。想到第五项防台准备，可以看到第一个，它台风会造成强风豪雨，所以我们尽量待在家里面你如果家里面是危险的地区我们就尽量先撤退比较安全的地方是有开设台风的收容所我们都可以去，在那边会比较安全。然后第二个就是台风它会造成我们生命跟财产严重的损失大家知道命就一条而已嘛，你就没事就不要外出待在安全的地方等台风过后我们再出来活动这样是比较安全的。这个对财产我们房子车子物品
还农渔业、工渔业。那房子的话，我们看有没有牢固啊？你上面的铁皮屋啊，有没有固定好啊？门窗啊，胶带啊。然后车子我们可以移到比较安全的地方。如果是在低洼区啊，我们车子先移到比较高的地方啊，躲避啊，我就不会泡烂了、泡坏掉。渔业的话，我们也是尽量能够先采收就采收，鱼的话也是尽量能捕捞就捕捞啊，我就减少损失了。农作物啊，那些建筑物啊，我们都把它固定好。好像你的船啊，我们就是先固定好，甚至你可以开到别的港口没有关系啊，对不对？等台风过后再开回来哦，这个都是很会变通的方法。台风前哦，我先做好那个防水啊，跟疏通啊这两个。哦，你如果在地外地区，我们可以先设置好防水闸门，哦，这样水就不会灌进来家里面，把你的家具啊都泡烂了，还有车子都泡坏掉。然后水沟跟自洪池有没有疏通啊？哦，这个很重要哦。它防水闸门有没有关起来？哦，避免水啊灌进来。海边的话，提案呢，看一下有没有牢固啊，有没有破洞啊，这个都是要先行啊检查啊。那个水一旦灌进来哦，海边城市啊、内陆啊，哦，整个都变成汪洋，一片汪洋。我以上就是台风的准备啊，海岛国家呢一定要知道的啊，这样可以避免我们的生命财产啊受到严重的损失啊。好，以上的视频就到这里，对你有帮助的话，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